第一次去女领导家，就给门锁弄坏了，我俩都出不去了。那现在咋办呢？还能咋办？这要开锁的呗。我说那玩意儿能靠谱吗？啊，这个铁架也来了，是挺靠谱啊。小超，嗯，咋就搁这干待着呀？你太没意思了。那要不俺俩干啥呀？喝点呢。主要我怕我这喝不过你，再有损男人的尊严。哎，啥动静？啊，我家小猫。啊，你家猫还挺有劲呢。哎，你家猫还会咳嗽呢。哎呦我，你多大人了还用 QQ 啊？不是你关门干啥呀？我关门能干啥？就一个习惯性动作呗。我还蛮咋地呀？你这个可真有意思。哎，等会儿，你也觉得我有意思是不？我跟你讲，你以后多了解我一点，我别天天都有意思。咋的？咱俩名儿多了呗。你想瞧谁呢？啊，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刚上状态，你懂不懂？那走吧，接着喝。那喝呗。